哎，咱个美国采买这个海马斯火箭炮，第一批已经运到台湾，讲要部署伫个台中市。另外，日本的媒体来报道，讲今年的八月，美国密西根的国民兵所主导的军事演习，有不少国家甲地区拢派人来，啊，讲台湾的军队冇参加。A commitment to readiness. 当这种炮弹标准敌军了后射出去，或者是为十一台卡车内底快速执行加油的任务，这是今年八月由美国密西根国民兵主导，当年实施的德国军事操演北方打击演习。各项超实战训练、强化应对能力和战斗的能力，超过一千人来自美国以外国家和地区，演习的人数超过六千人。日本三间新闻报道，台湾军队也参加演习，就算台湾军队参加的人数不清楚，不过规模有比去年大。那呢，路透社报道也讲到，台湾和美国今年四月在西太平洋协调进行联合的演习。今年可能就会逐步的扩大到两个连技术上面。都可以就是操作跟美军同级的设备进行兵种的协同，发挥更大的一个打击跟防卫效果了。那爱向国学习，对内防区买足球。火箭射出去了后，涂刷粉碎在空中扬扬飞。伊是美国制造海马斯多功火箭系统，真强的威力，在乌克兰、俄罗斯战场备受严惩。咱台湾嘛买29套，来看美国乌克兰荷马州海马斯多功火箭训练的影片，面测美军专家几啊百张相片拢有台湾人身影。如今嘛传出海马斯多功火箭第一批已经运来到台湾，根据了解，会部署在台中市，由陆军500炮击部。实施训练，作战范围达到480公里，河南北政府含偏右顶顶离岛火力增加，负载掉毁掉什么侵犯台湾登陆的强军部队。我们海马斯的受训官兵由美国的这个 Fort Sill 希尔堡的网页，他揭露出来看到我们的国旗。我们的军人的职衔越正常化，我想对台美之间的关系或者是军力的提升反而是越好的。台美军事互动交流，官兵受到真侪训练，18个实力，让大家看到台美之间合作关系是麻麻麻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